进加车库好，低档。雨刷对到转角就转进去。好的，边走边走。慢慢调直，再调一圈，控制刹车，推下去。 偏右侧一点，再左转，雨刷对到右转角，就右转，转，再转，开始贴着右边走，贴近右侧，继续贴右侧，再贴右侧，打正，再贴右侧一点，人到这根柱子。 好，停，人到这根柱子好。来，左前，左打到底，从上侧打，靠近墙壁。停，打档。尾巴向右后方，右打到底，继续打到底，再打到底，再打到底。 好，看右镜，看得到地板上吗？屁股靠近空格前缘，好，停住。再低档，车头向左前方，快打左到底，继续打到底，再打到底。好，慢慢靠近停车格。好，停住，再倒退，打档。 尾巴向右后方，快打右到底，继续打到底，打到最底，最底，刹车带着，看左边镜子，屁股不要撞到左边的铁啊，闪过左边的铁，再推平行一点，好，停住，回正2次，再回1次，左边宽度恰当吗？右边宽度恰当吗？ 好，那就直直推，右心点一下，把屁股向左后方一点点，一点点而已啊，把手放松一点。好，把右边镜子要轮流看啊，把屁股向左一点点，再平行一点点。好，右点一下，推进去。 屁股再向左后方一点点，因为右边有点小。好，打直推，再右边点一下后推，好，直推，好，直推就好，方向不要转啊。 油门再点一下下，好，控制刹车，慢慢推到轮子顶到后挡的板，好，可以了，P档，打手刹车。这一次好像这一边比较窄，稍微小一点点，对，然后这边的话稍微宽一点点，对，不过还好，还是在 OK 的范围之内啊。好，好，那多做几次。